嘉义农业试验分所伫2020年的时阵，发表培育24年的台农23号山野往来。不过，即马却传出讲，伫咧中国同款有台农23号这款共品种的往来，而且中国迄边是搁再强调讲，这品种是对台湾来的。嘉义着正往来农民表示，这往来是台湾变出口真重要产品，希望政府着爱检查严办。嘉义县闽乡乡是嘉义地区种植往来的重要产地，各种品种的往来透过无同时间的种植，而且一年四季拢食会到。这站台农17号经选往来登钓时，刷落来就是最近传出中国伫海南偷去种的新品种23号山野往来。会命名为芒果凤梨，是因为它吃起来会有一种爱文芒果的味道，那是比较浓厚一点的。因为正常的金钻呢会有金钻的酸气啊，凤梨的香气。那芒果会有芒果的味道，那它口感的部分会比较扎实一点点。台农23号山野往来是嘉义农业试验分所培育24档的成果，食起来口感甲气味，唔但甲金旋无同，佮因为耐抗等等的特性，所以嘛适合外销。你像讲，咱若要运甲新加坡啦吼，还是加拿大啦吼，伊这个品种较耐运输啦，吼，会当较耐放，会当较久。台农23号伫2020年才对外发表，即马传出外流去中国迄边的情况，往来农民考虑到外销的市场通路，无愿意公开发表看法，干那会当强调往来是台湾重要的出口项目，政府就要重视这个问题，保障外销农产品。记者林慧婷，嘉义报道。